惠纳遥控重型卡车斯堪尼亚 770S， 斯堪尼亚正版授权，仿真重型卡车 770S， 匠心工艺，细节还原，明亮灯光，模拟夜间作业，联动车灯，仿真车灯光，1:18仿真模型比例。2.4G 高频遥控器，19通道遥控，快速响应，全比例遥控，丝滑控制，轮胎独立减震，模拟真车避震，仿真音效，模拟真车驱动，灵活控制，轻松驾驶。惠纳遥控重型卡车斯堪尼亚 770S。